能算的。先让我看看你耳朵的情况哦，这样能听到声音吗？别动啊！右耳朵能听到螺丝刀刮痧的声音吗？再试试左耳朵。能听到吗？声音非常小，看来还是要看看你耳朵的具体情况。我们换成这个大一点的螺丝刀，先看看你右耳朵。什么？能听到水流的声音？难道你的耳朵真的接通了下水道？天哪！再看看左耳朵。
最后呢，